瑞士亞勒河畔的黃根。地圖顯示亞勒河黃根的位置。黃根安德亞勒是瑞士伯爾尼州上亞爾高行政區一個市鎮。2024年1月1日，原黃根里德市鎮並入黃根安德亞勒。這座小鎮位於奧爾滕和索洛圖恩之間，坐落在亞勒河畔的鄉村地帶。亞勒河是瑞士中西部低地地區米特蘭的主要河流，一座古老的木製廊橋橫跨亞勒河。黃根安德亞勒曾是同名前行政區的首府。歷史：黃根意為山坡腳下的區域，此處所指的山坡幾乎可以肯定是附近與拉山脈。黃根的文章為白底藍十字交叉的聖彼得鑰匙。擁有黃根領地的貴族亞勒河畔的黃根或稱沃格特採用了這一標誌。該標誌曾是黑森林聖彼得修道院上亞爾高領地的徽章。最早使用交叉鑰匙標誌蓋章的文件可追溯至1380年。這座城堡由基布格王朝於1407年建造，曾是伯爾尼地區總督府所在地。如今一些地區行政部門仍在其中辦公。該定居點佔據着重要的戰略位置，扼守着河流渡口，並作為亞勒河水路交通的海關和中轉站。隨着水路貿易的衰落，這座小鎮經歷了嚴重經濟危機。建於1775年的鹽屋至今仍屹立，見證着這段歷史。地理概況：黃根面積為5.2平方公里，2.0平方英里，其中42.8%用於農業用途，28.8%為森林，其餘土地中20.3%為居民區、建築物或道路，其餘8.1%為非生產性土地、河流、冰川或山脈。人口統計，截至2020年12月31日，黃根市人口為2377人。2007年，該市人口中12.5%為外籍人士。過去10年，該市人口年均成長率為7.4%。截至2000年，該市人口中絕大多數91.0%講德語，其次是亞爾巴尼亞語3.0%，第三是塞爾維亞、克羅埃西亞語
2.4%。黃根福木橋或青朗橋。黃根小鎮。亞勒河秀麗風光。黃根小鎮。黃根小鎮。黃根小鎮。黃根福木橋或青朗橋。亞勒河秀麗風光。Thanks for your watching. Goodbye. 感謝你的收睇，再見。Video created by Stephen Liu. 影片由 Stephen Liu 製作。